跟你们说个事儿，上局我家有一个小明，还有一个萌亚，被我封神之后直接带飞。这局上路看你哥俩的了啊！接受神的力量，你必须得带飞。干哈去你们呢？干哈呀？都七儿八的呀，好疼！漂亮，百里！妈，这百里也太厉害了！百里，做好被我封神的准备啊！你一会儿要有时间，中路线给你随便吃啊！我说要上单射手时间，又去人了，快跑！我来了，我来了，别怕，别怕，别怕！我来了，我来，我知道我来，啥事没有？哎呦我操！那百里没招，许多个人全扔闪现了，我看着。庆哥大招呢，庆哥哥。庆哥你大招呢，庆哥哥。完了，猴哥来了，完了，没死了哎，完了。庆啥也不是，你会玩吗，哥们儿？你是我几波经济了？你要玩的好，咱啥说没有？你瞅你玩的啥也不是。你不去的，你吓唬谁呢？4级之前你波吃，4级之后你还波吃，我一点都发育不起来。杀几个了？杀一个，4000多块钱，我刚2900。行，能赢就行。那你吃吧，哥，没事，我不吃，我不饿。对，能赢就行。我讲究那多干啥呀？我讲究。漂亮，百里，我奔的不也是奔赢去吗，哥们儿，对不对？你们要是能赢，咋吃都赢。哎，我来了，不放2技能，兄弟们，省得给他放了。我咚！哎呀妈呀！翔宇来了，霸王本色，啪没了。经济低点就低点呗，那大伙要带赢的话，那我就听话。我感觉这局让人带飞一点面子没有。哎呦，秀啊！啪，菜，乐的吃啥，中线全给你们，我一点不要。这还要啥经济？咱讲话啊！啊！哎呀，这局玩的真舒服啊！这百里太强了，这百里呀！